每晚八点，聆听读者。大家好，我是主播小楼。今天小楼要跟大家分享的文章来自作者小椰子。32岁患癌网红家境曝光，这三类人正在朋友圈骗取你的善良。关注读者微信公众号，和你一起成为更好的读者。前段时间，32岁的武汉女孩杨月因患鼻咽癌在网上发起了众筹。她声称自己家境不好，希望得到大家的帮助。她的父母都是普通的退休职工，每月退休金仅4000元，而且他们身体都不好，父亲需要长期服药，母亲刚做完手术。她自己在朋友的一家小电商公司上班，累到崩溃，拖垮了身体。新婚不久的丈夫工作繁忙，如果来医院照顾他，家里将彻底失去稳定的经济收入。无奈之下，他才在轻松筹发起筹款，希望得到20万元的救命钱。善良热心的网友们看到他的遭遇，纷纷伸出援手，金额不到一天就达成了。没想到事情很快却出现了反转。有网友爆出，这个杨月其实是二次元圈子里还算有点名气的小网红七夜月姬。她不光坐拥着流水千万的公司，名下还有数套车房，创业成功，喜欢玩 cosplay 的她还经常去国外旅游。许多人纷纷怒了，一个公司老板连治病的20万都没有，要发起众筹。没想到她说，我确实是被惯坏了，因为我真的没有想卖房子，公司是未完成的梦想，不愿意为了治病放弃它。好吧，即使不想卖房卖公司，总可以跟亲戚朋友借吧。然而他的亲友却说，借来的要还呐，网友们的钱就不用还了。自己年收入几十万，一毛不拔，却消费着朋友圈里的善良网友为自己买单。谁的钱都不是大风刮来的，这样理所当然的享受着陌生人的帮助，实在令人心寒。之前南宁有位邓女士，因女儿患病众筹了25万。不料有网友爆料，邓女士家里并不缺钱，有3家粉店，家中有奥迪车，名下多套房产。更令人心寒的是，邓女士的女儿在 QQ 空间里大骂曝光她家境的人，我家开什么车关你什么事儿？你是嫉妒？老子家住的房就算几百万关你什么事儿？我妈能挣钱关你什么事儿？你给了多少钱我还你，不缺你这个傻子的钱。作家斑马说过，社会资源是有限的，人们的爱心透支额度也是有限的。正是这些人对他人爱心和善意的滥用，关掉了那些真正有需要的穷人们的求助之门。很多真正的弱势群体甚至连众筹平台是什么都不知道。中国75%的自杀发生在农村，走投无路时除了死，他们根本不知道该如何求助。而对比之下，明明家里有钱却消费大众善良的人，实在令人心寒。前几天刷到了一条热门微博，博主无比迷惑地说，为什么现在流行在外卖单上写备注？原来他在朋友圈看到了有人分享这样一件事，发圈者的妹妹在外卖平台上点了奶茶，在备注上写救救孩子。也许是出于恶作剧，也许只是无聊想写一句流行语，不料接单的外卖小哥却当了真，以为点单的人遇到了危险，于是迅速报了警。最后一群警察和好心的外卖小哥一起来到他家，却发现什么事儿也没有。他的那条朋友圈有人在下面回复一连串的哈哈，可是这到底有什么好笑的？在外卖备注上写求救语，给他人造成了不必要的麻烦和误会，到底有什么好笑的？发圈者还不无炫耀地说，我妹妹真的是今日最佳。她难道不知道这样一个简单的恶作剧
既浪费了警力，又骗取了外卖小哥的善心吗？会几句网络用语就到处乱用，觉得自己可爱。外卖小哥是按跑单数算工资的，这种行为可能刚好耽误了他的送餐晚高峰。而且更令人担心的是，今后真的有人遇到危险写下求助的备注，谁还会相信？孟非说过，有时候容易受骗是一种善良的表现，善良之人本身没错，错的是那些无故消耗他人善良的人。有时候人的善意就像一张纸，每上一次当，每受一次伤，纸上就会多一道折痕，难以恢复如初。假如此类狼来了事件泛滥，公众的善良会不会因此而蒙上阴影呢？每个人的善良都是有额度的，当人与人之间的信任被无限透支，善良也就跟着消失殆尽了。希望这类人能明白，有些玩笑真的不能开。明星孙俪曾经资助过一个贫困少年，当时少年正在读高一，天天蹲在餐馆最肮脏的角落刷碗。孙俪看了报道后特别心疼，于是开始给他汇款资助他高考。高考第一年，少年落榜了，孙俪鼓励他继续读书，只要你愿意读，我就一直资助。第二年，少年考上了上海水产大学，孙俪承诺会继续负责他的学杂费和生活费。不料少年上了大学后，内心开始膨胀，谈恋爱、打游戏、换手机等等，把孙俪当成了提款机，不停地找他要钱。十天之内跟孙俪要了三次，共计1000块钱。孙俪认为少年上了大学应该有了自理能力，再加上他的过分索取行为，便停止了资助。少年急了，写了篇6000字的讨伐文公布于媒体，将孙俪形容得非常小气现实。处于舆论的风口浪尖上的孙俪顿时成为各界指责的对象。还好后来有知情人出面说出了真相，才让网友知道被资助的少年才是个不折不扣的白眼狼。而孙俪也是因为此事不敢再轻易资助别人，改成资助流浪猫狗了。中国有句耐人寻味的谚语，斗米养恩，担米养仇，我为你雪中送炭，你却怨我家破人亡，最丑陋的一面莫过于此。马德在《当我放过自己的时候》里写道，善良偶受伤害也许只是阵痛，但若是整个社会风气已经容不得善良施行，世界就会冷得一片荒凉。这样的道德绑架者令人心碎。特蕾莎修女曾说，爱的反面不是仇恨，而是漠不关心。当人们心中所激发的爱无处安放时，注定会走向爱的另一端，冷漠。如果公众的善心一点点被杀死，如果公众的善举一次次被践踏消费，如果人与人之间的信任被彻底摧毁，这个社会该变得多么可怕。一个越发冷漠的社会，最后害的又是谁？请警惕你身边的这三类消费善良的人，让爱心给到真正需要的人，不要让人心变冷，请让这个社会更有温度，共勉。本期节目到这里就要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会。